咳嗽不用甘草片，记好一个土方法：止咳又化痰。大家好，我是杨祖福主任医师。不管你现在有没有咳嗽，这条视频你都要认真看，这可是别人花钱都买不来的土方法。觉得有用的可以点个支持。如果你的咳嗽反反复复，老不好，又分不清是哪种咳嗽，你可以试试1颗大蒜拍碎，1片生姜切丝，1块红糖，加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煮开后转小火煮10分钟，放温后喝下去，每天1碗，坚持喝3天，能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不管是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，还是流感后的干咳，都可以试试用这个小方子调理。要是觉得效果不明显，可以试试盐酸氨溴索、口服溶液这类常用化痰药，它能稀释痰液，帮助排痰，适合感冒、咳嗽、慢急性支气管炎引起的痰多粘稠、咳痰困难的情况。你都记住了吗？